但每个人躲不过的就是寒流发威，气象局持续发布了低温特报，一直到明天呢，北台湾几乎会笼罩在6度以下非常寒冷的天气形态。气象主播林明瑞进一步的为您说明。是，观众朋友真的要特别注意哦！今天晚上、明天还有后天，我们全台湾都会受到寒流的影响，全台湾都是冷的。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各地外头的温度。6点多钟的时候，台北现在大概是在12、13度，而新竹、台中11、12度，甚至南部地区也已经掉到了13、14度了。所以这一波寒流真的连南台湾都很有感觉哦，大家保暖工作一定要做好。那东半部地区还有最南端的恒春，现在也已经掉到20度之下，有19度。我们要提醒观众朋友，你现在看到的温度，如果你已经觉得冷到有点难受了，要注意哦，还不是最冷的时候，最冷在今天的深夜跟明天的一整天。尤其也要特别在讲中部以北地区，中北以北地区，您看其实降雨都还是持续的，所以气象局也针对了基隆北海岸、大台北、宜兰地区发布了豪雨跟大雨特报。这些地方在今天晚上都是又湿又冷，所以感受上面你会更有感一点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那其他区域中南部的水汽会越来越少，到明天就会很明显的转为干冷。我们也来看一下，要提醒您，刚说最冷的时候不是现在，而且现在的温度相比明天还会有落差，等于说冷的会很有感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像今天下午2点跟昨天下午2点，我们做个比较。昨天很多人都会觉得怎么好像有点变暖了、变热的感觉。像高雄，今天下午2点呢是15.3度，但是昨天下午2点这个温差就差了11度哦。还有像是北部地区、东半部地区，其实昨天跟今天的温差都有8到10度，所以温降得很快，包含到明天也是一样。来看一下各地今天最冷的时候，或者是明天最冷的时候会是几度？台南以北地区、宜兰地区请注意，可能只有6到8度，而稍微偏东半部地区或是北高雄地区这边的话，大概是8到10度。台东、屏东、南高雄也只有10到14度。马祖、金门、澎湖当然就更不用说了，6到12度都是相当冷的。我们要提醒您哦，这是指市中心的平均温度，所以如果您的家是比较偏僻，或者是比较偏乡，或是空旷处的，这个温度会再更低，像北台湾可能就会掉到5到4度，请一定要留意。还有西半部地区也得注意，在明天清晨的时候，一定会有辐射冷却的状况。所以除了你刚刚看到可能是10度以下的低温，还可能会出现5度、6度这样子的状况，一定要注意。来看一下各地今天的低温排名吧。高山的话，多加屯的宜兰县因为高度够，所以在今天中午就已经掉到-0.1度了。而在刚刚5点、6点，很多地方明显转冷，尤其好多人现在在太平山追雪嘛，等雪。刚刚的温度6点钟最新已经掉到了0.3度，所以今天晚上在有水汽的情况之下，是有机会下雪的。而平地地区，刚刚您看，虽然说台北市的中央测站是12度，可是好多区域其实早就已经掉到10度之下了。像是您看台中的大甲啦，五股的新北的五股，苗栗的铜锣，还有新北的瑞芳，在今天的5点、6点之后，其实都掉到了10度之下哦。这还不是最冷的，我们不断在提醒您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那未来的温度趋势呢？我们目前是在大概是这个位置，其实温度都还在持续掉。礼拜6、礼拜日，我们是受到寒流的影响。这条粗红线呢，是指北部跟宜兰地区，这个虚虚线是10度之下，所以明天礼拜日北部地区、宜兰都在10度以下哦。中南部也没有多高，这条是15度线，所以就算是中南部的高温，明后天大概都只有15度。到了礼拜1上班课的时候，您看这边好像是升起来了，但其实没有那么明显。今天、明天我们是受寒流影响，礼拜1是受大陆冷气团影响，都一样一个字，就是冷。所以请一定要做好保暖作业。稍微看起来就是礼拜2好一点，但是再往后推也是冷的，尤其现在看起来，在周3、周4可能会有今年入冬的第2波寒流来接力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最后也提醒您，这一波寒流呢，当然除了温度冷之外，还要注意一个就是强风跟长浪，包含在新北的富贵角稍早已经测得了6.5米高的长浪，还有其他区域风势也都很大。您看到这个等高压线图越密集，就代表风速越强，像是整个西半部地区都已经刮起了10级的强阵风，包含台北市像是北花莲这边也都有强风出现，天冷温降，加上有些地方下雨，风又强，是相当冷的有感的，一定要注意。最后就刚刚提到了追雪的部分，很多人现在在拉拉山、太平山还有合欢山，目前看起来今天晚上都还是会有水汽，而且温度条件应该是可以达到的。如果有降雪，我们都会随时帮大家掌握。时间交还主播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。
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